大家好，我是彭亚洲。这节课给大家讲就是关于制作标题的第4节课，就是我们要去分析关键词的数据，然后筛选优质的、潜力的关键词。就我们上节课讲了，你可以通过各个渠道去寻找关键词，对吧？然后呢，我们寻找完关键词之后，不是说所有的关键词全部可以放在我们的表格标题上面。那么我们要对这个关键词进行一定的分析，然后我们把那些比较好的留在我们的标题上面，后面起流量会更简单一点不只是说你胡乱的堆砌关键词结果到后面你提升流量就很困难，好吧？所以这节课这个内容还是非常重要的大家一定要选完词之后做个分析你要做到大致的一个心中有数，好吧？那么分析关键词的数据呢，会用到2个工具第一个呢是声音参谋然后第二个是直通车流量解析我们一个个来讲首先第一个是声音参谋，那声音参谋呢是需要你去订购需要你去订购而且是付费的，就是你店铺信誉满意钻之后，这当然是针对淘宝店，如果说你是天猫店的话就无所谓只要你开店的基本上就可以用然后标准版是1180一年，对吧？那有同学说我这个店铺还没开呢，还没挣这么多钱呢，我也开始花这么多钱去买嘛，对不对？那么我们可以去万能的淘宝上去进行购买可以搜生意参谋找到一些这个店铺去问一问他们怎么收费的，一般就几十块钱几十块钱这个1个月或者几十块钱1年这种都有，好吧？你去寻找一下，当然 QQ 群里面也可以买QQ 群里面也可以买建议走淘宝的话，因为有个交易保障嘛，对不对出问题可以找他，可能有一些售后的问题这个你在买的时候可以问清楚官方的可能太贵了然后买不了，对吧？那如果说你买一个破解版的或者说分组版的，可能说1年也就100-200块钱这种也可以，好吧？这是关于这个生意参谋，如果说你需要的话就去订购一下。那我下面讲这个直通车的时候它就免费的如果说你暂时不想花这个钱，那我们就先用下面这个工具，好吧？这是关于工具的获取。然后我们有这个生意参谋之后，如何去进行分析呢我这边用个后台给大家演示一下比如说这是我们订购完生意参谋之后的我们在这个市场，然后这边有个搜索分析，然后我们把对应的关键词输入进去进行分析就可以了。那我们随便输入一个，好吧？比如说这个小白鞋女，然后呢百搭平底，好吧？我们随便搜个词那这个词呢是你第3节课里面通过各种渠道找到的词你把这个词拿过来分析一下，好吧？那么分析哪些数据首先第一个呢是搜索人气，那搜索人气指的就是你可以理解为就是有多少人搜当然它不是具体的多少人，后面会乘以一个系数这个系数淘宝是不会告诉你的就知道大致理解为它是有多少人搜就可以了，这是第一个。第二呢叫支付转化率，那就是它搜完之后那买的概率有多大，对吧？这就是第2个第3个呢叫在线商品数，在线商品数就是说你这个关键词下面还有多少个宝贝，那如果说宝贝越少，那么竞争肯定就是越小，对吧？宝贝数越多，那么竞争肯定就越大这是关于第3个数据。第4个数据叫商城点击占比，商城点击占比指的就是天猫店的占比那你因为淘宝店开店有很多种店铺的类型，包括在前面讲了，就是说有淘宝店有天猫店，那天猫店呢可能说它的资金实力各方面可能更好一点建议呢商城占比在选词的时候商城占比呢可以说70-80%左右都可以商城占比这一块，但是这选款的这个借鉴意义可能更大做标题的时候其实就无所谓做标题的时候无所谓，好吧？然后有一个交易指数，交易指数就是说这个关键词下面成交了多少钱也不是具体的金额，它后面也有一个具体的系数这个系数淘宝不会告诉你，但是我们如果说你想知道的话，可以通过第三方的软件进行转换一下这边你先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好吧？那比如说这个关键词小白鞋女百搭平底这个关键词那搜索人气呢是7922就是你大致理解为有这么多人搜但肯定不是具体这些人我再说一遍。然后交易指数呢就是说你卖多少钱支付转化率然后在线商品数商城点击占比那么搜索人气越大越好，然后呢这个在线商品数呢越小越好越小越好，然后呢支付转化率呢当然是越高越好，对吧？然后交易指数呢肯定是越高越好，商城占比呢是越低越好所以这是你在看几个数据的时候要结合的这个怎么去看什么样的词算好，什么样的词算不好当然呢我们也可以通过一个公式把所有的数据都进行一个汇总这边把公式给大家说一下公式就是用搜索人气乘以支付转化率，然后除以在线商品数就这样的公式，
就是有多少人搜，然后呢，他买完东西是概率是怎么样的，支付转化率怎样的，然后平均到每个商品上你能获得多少的一个成交金额啊，大概就是这么一个意思啊。这个值呢越大越好，那我们可以把这个词复制下来啊，放到一个表格里面去，然后把对应的数据进行一个处理，看看哪个值越大越好。那这个词呢，可能说你去获取流量这个难度就会越小一点，好吧？这是关于第一个搜索工具，这个生意参谋啊，搜索分析这个工具啊，怎么去使用，好吧？那么我后面会在一些直播课的时候重点的去给大家演示一下啊，这边你先了解一下，好吧？如果说没有办法听直播课的啊，记得私信我，好吧？好，这是第一个工具，叫生意参谋搜索分析。第二个工具呢叫直通车流量解析啊。那直通车流量解析呢，这个工具是免费的，就是说你店铺过去30天有交易就可以开通这个工具啊。那过去30天有交易，这就很简单了，对吧？你做2单就可以了啊，做2单就可以了。好，同样我们还是用后台来给大家演示一下。我们进入到店铺的卖家中心，然后点击这个，我要推广啊，我要推广，在这个营销管理里面啊，我要推广，然后这个第二个就是直通车，对吧？如果说你第一次开通的话呢，可能说需要去签一些协议什么的啊，这都无所谓了。开通一下，开通完之后呢，在这个工具里面啊，在工具里面，工具啊，然后我们点击工具，然后点击流量解析啊，就在这个位置，然后在这里面输入我们想要分析的关键词啊，比如说小白鞋。女啊，平底，对吧？跟这样的词是一样的啊。那么搜索完之后啊，我们主要看什么呢？就看这里啊，看这个位置的数据，它几个值啊。第一个叫展现指数，那展现指数就是曝光指数，那你也可以大致理解为有多少人去搜就可以了，但它不是具体的有多少人搜啊，你领导这个意思就可以了。点击指数那就有多少人进行点击啊，然后竞争度呢，就是表示有多少人在竞争啊，多少个商家的竞争这个关键词。点击率和转化率呢，就是点击率越高越好，转化率也越高越好。转化率就是说搜索这个词之后有多少人产生了成交，对吧？那么挨个来看，那比如这是展现指数，对吧？那个小白鞋这个词呢，在过去一段时间展现指数比较低啊，不是很好，但是到这个3月7号啊、3月8号的时候，展现指数上去了啊，说明这个疫情的影响啊是越来越小的，对吧？然后呢，我们点击指数啊，点击指数就是你大致可以理解为每天有多少人去点击啊，每天有多少人去点击。啊，点击率就是用展现除以点击得出来的一个值啊，大概知道行业的均值是怎样的。点击转化率啊，就是平均每100个人搜索产生多少个点击啊，产生多少个转化啊，1.87，也就是说100个点击能够成交1.87单啊，这么个意思。竞争度呢，那就是顾名思义了啊，就是那个竞争的环境是怎样的。那竞争度越小越好啊，越小越好。这个和这个生意参谋有一定的区别啊，有一定的区别，竞争度上面有一定的区别。好吧，然后市场均价就是直通车买这个词平均花多少钱啊？这个不开直通车的暂时不用了解。那我们就通过点击指数和点击转化率这2个值来分辨这个关键词的这个数据。如果点击转化率稳定且比较高，这个词肯定是不错的，对吧？然后展现指数呢比较高，说明这个词能给你带来比较大的流量，对吧？那么像这个词啊，小白鞋女平底这个词，然后系统还给我们推荐了其他的关键词，对吧？我们可以通过一个排序啊，寻找一些和你这个产品匹配的关键词啊，这也是个找词的渠道啊。我们做标题的时候找词的渠道，拓展关键词的一个渠道啊，大家可以去了解一下，使用一下啊。如果说你有不明白的，可以随时和我沟通，好吧？那么这节课呢，就是相对说需要有一定的基础啊。如果说你听不懂的话，就多听2遍啊。就是我们在第3节课讲找完关键词之后，让我们对关键词的数据进行分析啊。第一个是用生意参谋进行分析，我们分析的时候呢，要知道这个公式，对吧？用搜索人气乘以支付转化率除以在线商品数，然后这个值呢是越大越好啊，越大越好，对吧？越大越好啊，这就理解为是竞争度啊，这个竞争度是越大越好。但是直通车这边的竞争度呢是越小越好啊，越小越好。这两个工具数据参考的一个区别啊，大家要注意一下。